那老板，就是你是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最会容易惹怒我的人，但是也是我最在乎，也可以让我在下一秒就笑得很开心的人。我也可以啊，很霸道，我还控制得出来。我相信你接下来的日子，你会越来越幸福。就突然走到现在，然后我终于在那个我想象很久的地方出现了。我想跟你说的是，谢谢你从交往到现在，经过任何事情都有从和你和我的身边，而我相信接下来的日子会越来越幸福。觉得很开心，跟你一起在这个路上达成所有的目标。那我也相信你会好好爱护我，我也相信你会继续包容我。那我也相信你会继续帮我洗我的内裤，然后就是继续吃，就算我做的很难吃的菜，你也会吞下去。那很谢谢你。谢谢，然后谢谢大家。好，再鼓励一下啊！好的，那抱一下好吗？掌声鼓励一下，非常谢谢你的。一定是我的力量，让我们一直幸福。
southern stars in my arms tonight. I can feel the beating of your heart. I'm gonna make you